台语文看榜，咱来看有剧团结合民谣、念歌甲戏剧，用创新的方式演出台湾历史上的大代志——白色恐怖，甲这段有过、有目屎、有痛苦的历史重新创作，嘛摕到2020年台新艺术奖的年度大奖。 郭琴配念歌，哪唱哪讲，哪讲哪唱。搁一边技术大汉剧团民碧歌的舞台顶悬，白色的布一张现过一张。这是台湾为日治到民国老岁含泪所行过的痕迹。詹碧豪用台湾民间讲故事的方式念歌和歌谣来唱台湾白色恐怖的历史。你就是一句七字嘛，啊七字内底你爱去写一个情景，还是讲你爱写一个感受，其实。 足困难。民碧歌运用台语、客语、华语来呈现人物。表演者詹碧豪表示，用台语来创作歌谣，对伊来讲是正大的挑战。就算讲阮自细汉有咧听有咧讲，嘛是离阮还阁足远。哎，就算我有去学过3个月乐琴，哦嘛是还阁无够。 按照乐琴念唱，甲台湾现代故事一字一句拢唱入去传统的调内底。故事发生伫全台哟，人讲白色的时代。民碧歌的巡回表演，并毋是伫咧专业的表演厅内底，因甲剧场搬到民间，观众有8成以上毋捌去过剧场看表演。直到册面顶所写的事件，都伫咧眼前来扮演。亲爱的春兰，你还在妈妈肚子里。 我就被捕了，父子不能相视，呜呼。就是对于这个历史，或者是他自己不具有的记忆，会有的很多反省。我觉得最大的一个回馈就是为什么我不知道。在剧团以民碧歌得到2020年台新艺术奖无分类的年度大奖，因甲震动的白色恐怖文件变作是声音的剧场，并且和维族民众来创造连结。记者尤维珍台北报道。